他说你跟他是双胞胎呀。那不我妈那不可不是长得一样吗？哎，你说上回咱俩你给我化妆，咱俩那来，3、2、1，上一次。开始准备材料吧。祖传式转场，好。我现在已经忘了转场了，我现在你跟着动什么呀？我清醒一点。我现在已经提前准备好了材料，这个碗里有鸡蛋，拜拜。拖不住了，救命啊！有没有人能救救我？我现在要怎么把它放下来啊？汤！怎么搞呀？怎么搞？好烫呀！你别录了，你帮帮我呀！哎呦我的妈呀，扫一地，我该擦。